碰撞学说的内容。当化学反应产生的时候，化学反应一发生的时候，物质之间的颗粒必须产生有效碰撞。这个意思就是说，刚刚我们有些碰撞碰了之后，它不见得会粘在一起，可能会弹开来，这叫无效的碰撞。你必须要碰的时候还能粘在一起，成为一个新的物质，就是原子间重新排列组合，这个才能称为叫有效碰撞，知道吗？所以有效碰撞条件是什么？第一个能量要够，第二个位相要对，也就是角度要对，可以所以呢，进而达到原子间的重新排列组合。